声回答，在草原回答，在草原落。许下了美好的心愿，要相信月永远相伴。落知心里话儿说呀说不完落，香格里拉吗？要不要去香格里拉？要！谢谢四位美妙的歌声，再次表示感谢。接下来，为了西藏文联，为了对澳门美术协会跟澳门综艺摄影会的邀请，来澳门参加这次的雪域民族的展。